先听故事啊！啊说说。他以前帮过我一次。三年前我回国的时候参加了苏琪组织的聚会。老板，我敬您。当时，董董恩是三角的实习生，他被叫来接待我。海量，小董，快给咱们楼总满上吧。这一开始，大家还有说有笑的。来，帮你们苏。但喝着喝着，我就感觉苏琪的酒有问题。 我来给苏总满上、啊，你呀，刘总。啊、我喝的都有点晕了，他却一点事儿都没有。谢谢。说怎么苏启现在这么小心眼儿？我不就帮你们肖总喝了一杯吗？这杯我替你啊。啊，老板我来吧，您喝太多了。董、哎哎、东恩看我一直被灌，心里有点过意不去。你事啊你！帮我挡酒的时候，无意中喝了苏启的酒，发现这酒有问题。 他可能于心不忍吧，就偷偷的把我换成了水。嗯。可这时候，苏启他们正好回来了。接着喝呀！哎，你们俩去哪儿了？乐月，我再敬你一杯。哎，小董，陪着呀。哦。来来来来。他只能把我的酒都喝了，结果把自己喝醉了。 你去扶一下。嗯。老袁，走，咱回房间啊。再到后来，苏琪又想拍不雅照陷害我。干嘛呢？呢被他识破了、哎。走走走走。他虽然已经喝的都站不稳了，啊、哎，但还是强撑着，哎、把我给救了。老板，开门！老板，开门！老板，快走！快快快快快走！老板。 我听说，这是他们给你设的局，他们呀，要我害。不是，是他替我解了围。不过因为这件事情，他也丢掉了工作。所以说呀，这喝酒有风险，举杯需谨慎。对，那就举杯。 别别别喝了，别喝了！啊，喝<好>我给<吧>我,我,我喝，我喝，我喝，我喝！别别，走。我<喝>嗯。完了，楼总不会还在记仇吧？ 这还差不多。你的员工卡做好了哦，谢谢啊。这个也是饭卡，你随时带着。啊，咱们公司的内部系统你还不熟悉吧？我给你演示一下。好好好,好，哦、你坐，你坐。其实也挺简单的，你就把它想成一个公司内部的 QQ 就行了，只是更具有安全性。好，咱们这边呢都已经按科室分配好了，你要联系人在这儿。呃，你还可以在网上预约会议室，在这边。 你特意注意一下这一点，这个灯代表小楼总，他一旦亮了，你需要立刻去他的办公室找他。OK OK，谢谢。哦，你嗓子有点哑呢，给你一个糖。哦，是有点哎<对>谢,谢。谢没事，有事我在对面。好。 喂，小罗总，你有什么吩咐吗？一个小时之后会议室做你们的广告宣讲。啊，时间提前了吗？那行，我这就通知老柯过来。这次的广告宣讲，你来。我？不是，可是我们的方案一直都是老柯在讲的。不需要我再重复一遍了吗？不需要。好，拜拜。我是一直幻想自己会宣讲。 但是这也来得太快了吧，我还没准备好呢。喂，老柯。哎，嗯，恩啊，哎，在别人家没惹事儿吧？不是，我交给你一个光荣而艰巨的任务，快给我补补课。什么？宣讲？哎，你等等，别别别着急啊，我们就先马上马上就到，快快快快快过过过来，过来呀。不是，现在时间肯定来不及了，我这硬着头皮也得上啊。 不是他们是不是故意为难你啊？这宣讲根本不是客服的本职工作呀。那能咋办？小陆总点名让我上，我不行也得行呀。不过还好，我之前听胖子讲过那么几次，应该没什么问题吧？哎，呃，你别着急啊，肯定没问题。你速记好，又不怯场，肯定没问题。你你等会儿啊。来来来，试试，你先来，先来。等一下。 哎，这个时候你还擦什么擦呀你？哎恩啊，这个方案的独特设计还有强调的重点啊，我说你记。 的呢，就是我们根据贵公司产品升级之后做的一些调整。我们把原本包装的宣传重点改成了实用设计上的小四，强调了及时性和便携性，而且使用了易降解的材质，更加的环保。视觉建制也和公司的其他产品相符合。哦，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这个设计图吧。嗯，我这边有个问题啊，便携的包装设计很不错，但是我关心的一点是对肉质的保鲜工艺会不会有什么影响？ 不会，在这方面呢，我们查阅了大量的资料，到时候会把资料呢发给大家。我也有问题，那成本会提高吗？也不会，因为我们现在使用的这个材料呢，造价更低了，所以相对之前来说呢，成本还会小幅度的减少一点。哦，那这挺好的。我说，那能不能到时候把样品送过来给我们分析一下？如果合适的话，可以考虑推广。当然了，能为牡丹公司服务，那是我们的荣幸。<laughs> 我总的态度对你很满意啊，我也没想到这么顺利，这么快就结束了。啊，啊不是，这会也开不了多久，他十分钟之后还有一个会呢，我先回去了啊。特别好，就十分钟就会，合着就为难我一个人啊。下午正好我还得去几个电商平台，要是对八二方案没什么异议的话，咱们就尽快开始吧。 放心吧，新酱料的研发绝对不拖后腿。哎，你们在质疑我的能力？我只是单纯的不信任切，大人不计小人过哈、啊。之前公司很多人都说他是靠关系进来的，现在没话说了吧？我一直都觉得恩恩挺靠谱的。 你以为谁都跟你一样不靠谱啊？我今天招你惹你了，我必须为自己证明、啊。我平时做什么事儿，你又不是没看见。你们俩是不是手上工作都忙完了？要是有时间的话，再帮我谈几个合作去。不必了。做兄弟在心中。十一点了，我约了富城先生会议，再见。我也先走了飞<油>。See you。面好喽，来吧。 你说说，咱们还有面吃，恩恩现在肯定还饿着肚子。我就是说，咱们应该跟他一块儿去，也不知道他一个人行不行。行吧，恩恩没事儿，可以的。恩恩的实力我倒是不担心，他属于临场发挥型选手。况且咱们在聊这个项目的时候啊，整个方案他都在场呢，他很熟悉了。他说没问题，就一定没问题。所以呢，吃啊。 吃不下呀，惦记着恩呢，哎，啊，这么多你都吃得下呀？见笑了，见笑了，so crazy，能吃是福。你怎么吃这么少啊？过两天要相亲，紧急减肥。 你多吃点啊，谢谢啊。嗯，那就王总，您刚接到通知。 乐斯福的张总临时改了行程，明天就到。但是我们之前明天就到。对，但是我们之前接待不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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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交给我，交给我，交给你你个，那个，冯总，这次做的不错，没什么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就往下推进了。好，小渊渊，进来，敲门。啊，恩也在，什么事 哎呀，这明天一早呢，张总要来，我接待不了。我刚和冯主任联系好，明儿一早我就飞过去了。接待不了了，这么重要的事情不提前通知，你们部门没有能顶上的吗？这么大的事儿也没谁能顶了。但是你给我一两年时间，我一定能给公司培养出一个像我这么优秀的人才来。我再给你一两年时间，公司让你折腾倒闭了。你这说哪跟哪？我先回去收拾行李了，你们聊，你们聊，走了。我们再见。 没个出息！机会不是天上掉的，是自己抢的。展现我实力的机会来了，小罗总，这事儿我行呀！不管他提任何要求，我都能安排的妥妥当当,当的。对了，这个张总跟咱们公司是有什么业务往来吗？我先去提前做一下功课。张总是乐思福大零售集团的总经理，他们要在全国推广社区无人便利店。 这可是关乎到公司未来的发展，我们要跟他达成独家合作。你确定你 OK？我当然能行啊！哪怕他下秒来，我都能给他安排上，而且安排的明明白白的。嗯，张总这个人思维很跳跃，想一出是一出。明天十一点，机场，好好招待他。好的，谢谢楼总，祝您有一个好心情。 也许你还真是一个最佳人选。嗯。喂，你好，我要预订一个大包厢。 嗯，预计十二点到。对，要安静一点，方便谈事情。嗯，谢谢啊。哇哦！同志们，我回来了，快过来看看我给你们带什么了。啥呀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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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牡丹公司的食堂就不。 食堂简直就是天堂。以后呢，有我一顿饭，就一定有你们的。来，大虾，啊，排骨，我拿筷子啊！啊，快快快去快去快去！还有这个小炒肉，哎个伙食也太好了吧！来，你也吃点，你也吃点。啊，我吃过了。啊，你吃过了？那老哥跟春花呢？啊，呃，他们幼儿园有个活动，他们一去家就回来 哎呦，这人不服老真是不行了。哎我就跟你说了，啊、嗯这活儿他不好干，你非要。回来了、嗯。啊嗯嗯嗯。还当自己是个小伙子，哎,哎,哎让他坐，这辛苦一天了。哎，回来了，趁热吃。我特意从牡丹公司带回来的。哎，恩。啊，这几天在牡丹公司怎么样？挺好的哦。明天我还要招待一个大客户，我先走了啊。下次再给你们带好吃的。你先忙去，辛苦了辛苦了。拜拜。 刚来玩，啊，这么急啊！嗯、哎呀，这一天累死我了。嗯,嗯,嗯，来来来，去去去去本来想着吧，让他们跟着我，有钱赚有饭吃，没想象现在钱没赚着，饭都快吃不上。 小柯，你不用想那么多。大家一开始来的时候也不是冲着钱。是呀、啊，这肉不也吃上了吗？又香又辣了。多亏了恩啊。